平安，欢迎收听迦南之声，我是刘应叶牧师。1月20日，我们今天要读的经文记载在以斯帖2章15到18节，跨过去与迈前。我们来 RPG 祷告的金句记载在耶利米书33章3节，你呼求我，我就回答，你要把你所不知道那伟大奥秘的事告诉你。你呼求我，我就回答，我要把你所不知道那伟大奥秘的事告诉你。什么事呢？神把那伟大的事告诉我们，我们高兴吗？我们想听吗？如果我们回到耶利米书33章前后文来看，我们就知道神把那奥秘的事告诉耶利米，那可是大的坏消息。神要透过他预告耶利米城的荒芜，犹大宫殿要被围攻，被拆毁，甚至要被巴比伦带走，城里要发生所有的不好的事情。但神预言这些之后，他说他要医治这城的居民，要使他们复原，要让他们享受和平跟安全，要让犹大和以色列人民回归故土，重整家园。他要洗净他们冒犯神一切的罪过，赦免他们背叛的一切罪行。耶路撒冷要使我快乐，受尊重，享荣耀。当世界各国听到我赐福给耶路撒冷人民，使这城重新繁荣的时候，都会惊惶站立。欢笑婚宴喜庆的声音，你们也要听见。人在圣殿里感恩祭的歌声，他们要唱，要感谢这位万军的统帅，因为他至善，他的慈爱永远长存。我要让你们回归故土，重整家园，我上主这样宣布。哇，我们的神要把那个又大又难的事情要来告诉你，我们敢听吗？有大坏消息，但有更多的好消息。所以有一位智利的一个诗人聂鲁达，他说，他们可以剪下所有的花朵，但他们不能阻止春天的来临，因为这位神啊，是创造宇宙万物，而且掌管设立这宇宙万物，春夏秋冬，白天黑夜，白天黑夜。胜利，尤其是喜乐，并不在于成为一颗发光的星星，而是在于成为上帝要你成为的，在他为你选择的地方散发你的微光、微小光芒。今天的经文其实是好像是一个很 happy 以斯帖他见到王而每个人看过以斯帖的人都喜爱他。到了他进去觐见的时候，除了按照总管太监膝盖所建议的穿戴以外，没有特别的打扮亚哈随鲁王的第7年10月，就是提别月，以斯帖被带进王宫，王喜爱她胜过其他的任何少女，她比其他任何一个女子更赢得王的恩宠。于是王把王后的冠冕戴在她头上，立她为后，替代华斯提。接着王为以斯帖举行了一个盛大的宴会，邀请所有的贵族和行政官员前来赴宴。那一天他宣布全帝国休假，并且慷慨的分送礼物。哇，这个真的是符合我们的这个戏剧里面的 happy
但可不是 ending 哦，因为这只到了第2章。以斯帖啊，有10章哎，那么2章就 happy ending 啊，所以我们知道不要高兴太早啊。我们从经文里面，我们来看看末底改跟以斯帖哈，他们既然从昨天啊，我们其实一路上读来，我们就知道他们其实是隐藏了犹大人的身份啊，势必要放弃神对犹大人洁净饮食的要求，也不能像但以理每日3次向耶路撒冷跪拜。末底改帮助以斯帖嫁给外邦人的王，2个人其实都违反了不可与外邦人通婚的诫命。以斯帖做王后以后，在宫中必定要照波斯人的习俗过日子啊，其中是否会包括要向偶像祭拜呢？我们虽然不得而知，但总体来说应该是可以确认末底改跟以斯帖是违反了律法的要求，甚至可以说是道德严重的失败啦。从哪里知道了？是他们未婚就先跟王发生关系，如果在神的律法中，其实它是违反的，不可奸淫所以我们说到这里其实基督徒不应该随意降低道德和信仰标准来褒扬末底改跟以斯帖啦但对他们日后我们先爆个料啦就是他们拯救犹太人免于灭族的行动，是应该给予一些当得的评价当然很多的学者特别提到以斯帖只字不提这个以斯帖记，不提以斯帖和末底改对神是否忠贞，这对我们来讲我们真的是值得要去思考的神的计划不因人放纵肉体情欲所拦阻，也不被人道德和婚姻的失败而拦阻，更不因人的地位卑微而受拦阻。或许我们人会做错决定，因为真的在大时代当中有太多我们软弱的地方我们不说别的我们就说我们自己在这2022、2023即将步入农历过年，这个农历的年快过，我们真的有许多的软弱失败，恳求神来帮助我们，我们不看自己的失败，我们只要真心悔改，知道神会使用我们我们有太多软弱犯下许多的错误，其实在整个教会的历史，长远的历史我们看到神也用人，那我们要怎么样来帮助我们的信徒在这大时代当中，我们可以在黑暗中，我们可以选择发光，即便是很微小的光呢？神其实是纪念的愿我们能够跨过过去，因为我们年要过，我们要跨过那些失败，求神来赦免，但我们也要往前迈进，迈向前。我们要的是当神找到我们时，神靠近我们，神拥抱我们，因为我们很多时候在软弱当中，我们有很多过去的种种，我们其实是跨不过的，恳求神让我们跨过，全然交托在他手中。等一下我们有连结这个诗歌，当你找到我，夜在黑，心在疲乏，我们仰望神至圣的容面，我们有没有决定全力以赴，永不后退呢？
因为神的作为是何等的荣美，神有大能在我们心间，愿我们一生紧紧来跟随神，从高山到低谷，即便荆棘满目，纵然面对挑战，也有眼泪，也会疲惫，我们会挣扎一些残累，但神应允我们，在他的翅膀荫下我们得保护，他的话语使我们生命得坚固。你应许不摇动，自始至终永不落空，未来在神你手中，2023年在神你手中，我们永远不会忘，不要忘我们的初衷。这个过程一定会有很多的困难忧虑，但就像我们今天片头音乐飞鸟，我们可以自由自在，因为神应许我们黑夜要过去，因为白天光亮是他所创造，因为我们的神是光。好吧，我们来默想，我决定让十字架被高举且持续不懈怠吗？用所有的尊严接受上帝给我们的一夜黑暗，一道光，一个地方，一个目标可以瞄准，然后全力以赴吗？就今天，从哪里开始呢？神要帮助我们跨过去跟迈向前2023新的年，我们一起来祷告。谢谢主赐给我们从过去跨过去迈向新的。主，你要我们的目标荣升一人，高举十字架。主，你要与我们一起。主，你应允，你将那又大又难奥秘的事告诉我们，而我们也活出主你的好消息，你的福音的大能，我们要活出来。我们没有忧虑，因为主你早就告诉我们，我们比那飞鸟更贵重。你要让我们在你里面有十足的自由，无忧无虑，那些难担当的，主你就为我们担当。主，你要与我们一起跨过去，一起迈前。谢谢主，我们这样祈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音乐牧师祝福您，我们要跨过去，迈向前。我们的主与我们一起增长，而且让我们得胜有余，喜乐，每一天都喜乐平安哦。我们明年见，预祝大家新年快乐，平安喜乐。